自以为务实台独工作者的民进党主席赖清德，欲效仿蔡英文以过境的名义窜美。2024年岛内领导人选举在即，此时窜美的目的不言而喻。只不过他还没踏上窜美的飞机，白宫就嗅到了危险信号，主动让步。民进党早已经提名赖清德参选明年的选举，岛内的各党派为了大选，全都使出了浑身解数。在此背景下，赖清德也开始各种百般讨好美国，想让美方支持其赢得大选。赖清德先是跪舔美国，语出惊人的声称，如果能进入白宫，就标志着所寻求的政治目标已经实现，并且还特别强调，若自己当选，也会将进入白宫视为目标。这番言论属实把拜登政府吓了一跳。英国的《金融时报》透露，美方随即要求赖清德主动澄清有关走进白宫的言论。而除了发表惊人言论以外，为了向美方表忠心，赖清德甚至不惜冒着巨大的风险，准备窜访美国。据台韩网的报道，民进党当局宣布，本月中旬，赖清德将窜访巴拉圭，在此期间还会过境纽约和旧金山。众所周知，赖清德一直高调地声称自己为台独工作者，再加上蔡英文的副手以及民进党主席这些身份，若窜美成为既定事实，必然对两岸关系造成严重的冲击。于是，赖清德还没有正式启动行程前，解放军接连表态。先是中国方长李尚福参加某场活动时表示，解放军要全面加强练兵备战，坚定不移地推动祖国统一大业。我国方长再度强调，解放军要持续的练兵备战，旨在警告美国和岛内的分裂势力，解放军已经做好了军事准备，若胆敢把台湾分裂出去，为推进祖国统一，解放军不惜一战。另一方面，我国首艘的057型两栖攻击舰海南舰舰长张美玉也直接对美进行喊话，表示海南舰是维护国家统一的拳头，是要构建优质战斗力，保证随时在全球各海域执行国家所需要的一切任务。海南舰不仅具备极强的立体登陆作战能力，还拥有着优秀的制海制空能力，能与航母组成舰队。一旦台海不慎爆发冲突，海南舰必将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所以海南舰舰长才会将该舰称为捍卫祖国统一的拳头。解放军接连向美国释放了不惧一战的强烈信号之后，白宫的态度似乎也发生了微妙的变化，经罕见的服软。白宫方面表示，美方与台当局之间的关系是非正式性的，相应的，赖清德从美国国内过境也是非官方的，不会对华盛顿遵守的一个中国原则的政策产生影响。显而易见，美方是有意降低赖清德窜美一事的影响，而之所以这样做，还是害怕此事刺激到我们，从而让中美关系变得更加的紧张。要知道，拜登政府近来有求于中国，自然不希望两国关系再一次恶化。当然，美方口头示弱服软也不是第一次了，表面一套背后一套，口头示弱动作强硬，一直是美国的一贯作风。所以大陆依然需要抱有底线思维，赖清德只要敢窜美，就必须给他点颜色瞧瞧。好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